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娜。今个呢，我送给俺嫂个东西，她从怀孕到生小孩都没有咋化过妆。今个呢，给她送一条粉底液，因为她上回俺俩给看的时候，她都搁这儿说，她那幼儿粉饼还是怀孕之前买的，都不管咋用，都不咋管用了。小娜昨天更新视频了，给娘家的嫂子买了礼物，该给4个月的宝宝准备了辅食机，然后回家了。断更2天的小娜，昨天终于更新视频了。而细心的网友却发现，在小娜视频的开头传出了一声咳嗽的声音，这让很多网友发现了，并且还说是男孩子的，听上去像是大牛的。大家都以为是不是两人已经和好了，纷纷送上祝福。后面小娜对于车上的咳嗽声音做出了回应。小娜说，声音是齐齐的，并不是男士声音，更不是大牛的，可能作为小娜的老粉都知道，也会比较了解，所以还是有很多人说就是大牛的声音。也许是大家太想让两人和好了吧，毕竟两人在一起这么长时间了，还有2个孩子，突然就这样分开了，都觉得挺可惜的。但是既然两人已经选择以这样的方式结束这些年的感情，估计确确实实也是出现了一些问题，所以作为外人不做评价，只希望两人各自安好。大家觉得呢？